喷一喷就可以帮助流行性感冒治愈了。大家好，我是杰恩。Miss Tan 呢，今年40岁，她感染了严重的这个流行性感冒了，喉咙很干燥，而且有一点好像干裂爆这样，咳嗽的很严重。我鼓励 Miss Tan 呢早晚喷 PEG 在喉咙跟胸部，以帮助她能够快速的从流行性感冒治愈过来哈。Miss Tan 感染流行性感冒后的治愈方法是喝感冒茶，让身体大量的出汗。那早晚呢喷 PEG 在他的喉咙、肺部、肾脏还有腹部的位置，加强他的这个抵抗能力。那同时呢，他也 CHO， 那么喝 ATP 加 KO 各1包每天哦。然后喝了1包之后呢，再将1包 ATP 加 KO。各1包呢放进350 ml 的水，那么就慢慢的喝，这样做呢，他3天就能够复原了。比较于他的家人哦，他的姐妹哦，那么因为感染到这个流行性感冒严重的有1个呢要去住医院，另外1个呢已经是半个月都还没有完全复原回来哦。有兴趣尽早脱离疼痛的人，可以多了解 PEG AI 除痛的效果。